大家好，今天说一说中国的大飞机 C919。我们说印度三哥常常被当作中文互联网的笑料，那是由于不知天高地厚，说出不少脑残的话。最典型的一句就是孟买是最好的城市，上海至少苦追20年才有望赶超。那印度呢，以中国为对标对象，那我们的对标对象呢，从来都是美国。我们在嘲笑别人的同时，往往自己也会成为笑料，但自己却浑然不觉。今天要说的，我们的大飞机 C919，如果你仅仅就是看看百度的推送、视频号的推送，或者说简中互联网的消息，那波音公司可能马上就要倒闭了。中国的商飞呢，替代波音是分分钟的事儿。所以，不要指责或者嘲笑国际上的中国崩溃论。在粉红的嘴里，美国早已崩溃 N 次了。那美国都崩溃了，波音这种美国公司还能有好日子过吗？那正好这几天呢，波音的工人又在闹罢工，那这就更不得了了。所以赶超欧洲的空客也是指日可待的事了。那就更不用说我们很多人都不怎么听说过的八航工业。但这些兄弟呢，可能从来就没有去看看实际的数据。那我是学理工的，坚持认为数据最能说明一个问题的本质。那我这里就从百度能查到的数据跟大家分享一下，看看波音是不是快要死了，看看我们是不是马上就要把欧洲的空客踩在脚下了。好，我们先看2023年的数据，这是2024年初发布的，那这里说明一下，可能不同的平台有所差别，但大致的就是总数应该相差不了多少。首先看波音，波音明基2023年全年交付528架飞机，相较于2022年480架有所提升，交付量同比增长10%。远超2021年的340架的交付量。跟我们 C919 可以对标的是波音737机型，那2023年度是交付了396架，那其他呢都是大机型，对吧？767、777、787，包括747现在已经停产，全年交付量是528架。第二个，我们来看看空中客车公司，那就根据空客公司年订单数据，空客明基方面，2023年共交付了735架飞机，其2023年度的交付量同比增长11%，完成年初的交付目标。交付量连续5年击败竞争对手波音公司。那2023年就是 A220 系列是68架 ，A320 系列是571架 ，A330 32架 ，A350 系列是64架。那跟我们的 C919 对标的是 A320 系列是571架。那2023年全年的交付量总量是735架。我们再看第二类最重要的数据，就是在手订单。那波音公司呢，2023年全年波音共获得1456架飞机订单，这个当然离2014年的1555架的历史最高销量，当然也是有差距的，对吧？这张图呢，就是简单的看出来，就是截止2023年波音主要民用机型的订单获取量的数量。那737 MAX 呢是7803， 737 NG 是7707，这是在手订单量。在手订单量，我们再看看空客哈，截止2023年，空客主要民机那个订单获取的数量，那么 A321 Neo 是6171架 ，A320 4756架，跟我们 C919 对标的是 A320 Neo 是4122架。那这是2023年指在手的空客的主要民机的这个订单数量。我们再看第三种数据哈，就是2023年年底，就是波音也好，空客也好，
它主要的客机的那些交付量就是主流民用机型历史累计交付数，这是2023年的数据。那波音737是11505架，那么 A320是11265架。那这两种机型呢，对应于我们的 C919， 起飞重量也好，它的这个载客量也好，就是在这个数量上是相等。看到这个图表的最后一行 ，C919 2023年是4架。刚才我们说的是两个著名的，对吧 ？A 就是空客 ，B 波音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个不起眼的公司，可能我们很多人都没听说过的巴航工业。看一下，巴航工业2023年承接单是交付量增长13%，订单储备价值达187。巴航工业2023年承接单交付量增长13%，订单储备价值达187亿美元。我们直接看数据吧。巴西航空工业公司，简称巴航工业，2023年第4季度共交付75架飞机，其中包括49架公务机，就是30架轻型和19架中型公务机，和25架商用飞机和1架 C390。那么2023年全年，巴航工业共交付181架飞机，与2022年的160架的交付量相比，增长13%。然后我主要是看这张表当然这个 C390呢是巴西的这个，因为是军机，因为呢 Defense and Security。那我们再看看中国商飞2023年的全年的交付量。那2023年中国商飞交付飞机18架，其中 ARJ21交付16架 ，C919交付2架。那这个呢就是总量是18架。好，我们根据前面的这个数据，我们做一个简单的饼图，来做一个总体的了解。那2023年主要民机交付数量，空客735架，占了50%。那波音呢528，占了36%。巴航工业呢181，占了13%。那中国的商飞18架，只占整个2023年主要民机交付数量的1%。那这里呢，就是我们补充2点巴航工业呢，它交付的飞机是要小一点，跟我们 C919比，可能很多是要小一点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民用飞机制造商实际上也包含了俄罗斯。那俄罗斯呢，我查了一下数据，整个2023年实际上只交付了2架飞机所以说我们这个就忽略不计了。那就从这个整个一个饼图来看，2023年我们中国的商飞加上 ARJ21对吧 ，C919，实际上占比是相当可怜的。你要说什么赶上波音赶上空客那可能还有一段很长的路要走。对于今年2024，我们也来简单说一下。我们看到一个消息空客9月份飞机交付量为50架，那么全年呢是这样的2024年迄今交付量已经达到497架，1到9月份共获得667架飞机订单。那作为对比，商飞2024年预计交付10架 C919。大致的数据呢，就是我们就在这里当然，中国商飞 C919这个整个一个订单，全部的订单，我们在这个网上大家都能查得到，大约是1300架左右。那不知道美国网友看到简中互联网里有关 C919的自嗨，会不会也像中国鄙视这个三哥一样鄙视中国的网友？那这句话呢有点拗口，那意思呢很明确。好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